那新的一年即将开始，我罗一鸣在这里祝贺大家马年行大运，马上开运，马上发财。新的一年到来之际，我相信大家最想知道自己在来年的运势如何，而且不只是生肖运势，还想知道自己的八字啊，在新的一年里面会这样，这样就能够为自己好好做一个策划，好好让自己过一个好的年份。那不仅如此啊，在风水上又如何为自己催财、催丁、催桃花、催事业呢？啊，那所以今年啊，我们安排了两场大型的风水大会。那不只讲这个催财、催丁、催富贵、催事业的这个风水哦，我们也教大家如何开启自己的财库，如何啊接财神。那很多人说，哎，师傅，我不知道怎么样接财神。那如果不接财神的话，我们如何运用这股旺气来让自己收纳这股旺气之后，让自己在新的一年里啊有财神的这个眷顾。所以有兴趣的朋友啊，可以上网去购票，那就是 www.fengshuigateway.com。 那一场呢是在 Johor Bahru 新山，是在12月15号。那另外一场呢是在 Kuala Lumpur 1月5号 Swiss Garden Hotel。那希望大家能够到现场，让我用4个小时啊，一一的跟大家分解这个仔细的运程。那不止啊，是一般的12生肖分析，而且啊，是要到场的朋友啊，先在家里打印好自己的八字。那所谓八字，就是自己的年月日时。到场的时候啊，将非常的仔细，让你对照如何看看自己啊，详详细细在一年里面的运势如何。那希望啊，在这个4个小时里面的时间啊，仔细的跟大家谈谈八字，仔细的跟大家谈谈风水，为你带来好运。那话不多说，马上我们来看看生肖属鼠的运势在马年如何。新的一年里啊，属鼠的朋友由于直冲太岁，而且吉星全无，所以整体运势较为逊色。但是也不必太过悲观，应该在马年里啊，利用这个机会多进修，学习新的知识，保持正确的态度，才能够让自己啊逆流而上。由于出现大耗星，也代表今年啊特别容易有破财的迹象，所以啊钱财方面要特别的注意，尽量啊避免大型的借贷或高风险的投资。既然有破财的迹象，所以啊建议开年之后买一样大样的东西送给身边最亲近的人。除此之外啊，也应该多做布施，以化解这凶星所带来的破财运。天哭灾害也代表健康上会有负面的影响，如血光之灾等，所以建议啊开年之后去验血或洗牙，以化解这血光的问题。切记在这个运势起伏较大的年份里，凡事应该三思而行，千万不要因为一时的鲁莽而让自己陷入更恶劣的状况当中。步步为营，谨慎行事，才是为自己带来好运的最好方法。给属鼠的朋友的16字真言就是：吉星全无，鼠手无策，万事小心，步步为营。在马年里啊，属牛的朋友可算是12生肖运势最好的一个，渴望过个丰收如意的一年。在紫微龙德大吉星的拱照之下，马年啊将会为你带来贵人运、事业运及财运，在各个领域啊都能够获得贵人的帮助，让你事半功倍。建议啊要善待身边将会成为你贵人的亲戚、朋友、上司及同事。那此外啊，玉堂星也代表是财星，所以牛朋友啊在马年里啊肯定能够财运亨通，在正财及偏财运上都会有不错的表现。但是因为有凶星暴败及天厄，所以啊切记在财运不错的年份里啊，也要学会如何的管理财务，千万啊不要得意忘形而胡乱挥霍。由于9、6害是凶星，但是啊在紫微龙德的拱照之下起不了太大的作用，所以整体而言啊对牛朋友来说是一个顺遂的一年，所以应该要好好的把握机会，争取表现，乘胜追击。那我给属牛的朋友的16字真言就是：吉星照耀，扭转乾坤，把握时机，勇往直前。
属虎的朋友啊，在马年里有禄勋吉星的帮助，所以在事业上及财运都会有不错的感应。但是有三颗小人是非星，那就是白虎、紫背还有飞廉，这也代表啊，在马年里也要特别注意口舌之战，少说话多做事，避免招惹小人以及无妄之灾。不仅如此啊，地煞星也会带来是非争端，建议属虎的朋友啊慎言慎行，凡事以和为贵，并尽量减少与他人的摩擦。此外，今年也要格外的低调，千万不可强出头，以免沉闷失火，殃及池鱼，好心反而做了坏事，那就得不偿失了。总的来说，在马年里啊，虎朋友只要注意小人是非的问题，做事别那么的张扬，还是能够过一个财气旺盛的一年。给属虎的朋友的十六字真言就是：小人是非，虎落平阳，保持低调，避免口舌。属兔的朋友啊，虽然行冲太岁，但是由于吉星众多，而且有福星高照，所以在新的一年里啊，算是非常的不错，就算遇到难题啊，也能够得到贵人的扶持，凡事能够迎刃而解，只要好好的把握吉运啊，必定是一个吉祥如意的一年。因为有闲池加桃花，可说是魅力四射的一年，单身者有望遇到心仪的对象，但是已婚者则要注意烂桃花的问题，桃花来时可吉可凶，桃花也代表人缘，只要心术端正，在事业上肯定能够为我们带来强大的助力。那脚煞也代表破财伤身之意，所以啊，若是因用情不专而卷入三角关系，反而会因为桃花劫而破财。卷舌顾名思义也代表口舌是非，所以有伴侣的兔朋友在桃花旺盛的年份里啊，还是要安分守己，免得惹来口舌是非的问题啦。因为有天喜天德吉星，也代表喜事连连，事业运相当的不错，有升官发财的机会，所以整体而言啊，兔朋友在马年里将会是顺遂如意的一年，只要懂得善用自己的桃花人缘，肯定会有不错的收获。那给属兔的朋友的十六字真言就是：福星高照，前途无量，大眼识人，避烂桃花。在新的一年里啊，属龙的朋友虽然得到天解吉星的帮助，其力量就是逢凶化吉，但是无奈凶星众多，单拼一颗吉星啊，要化解重灾较为吃力。因此啊，除了天运以外，也必须靠自己的耐心，保持正面的态度，才能够让自己脱围解困。因为有月煞星，所以代表龙朋友啊，今年特别容易与女性发生冲突。此外，天狗与吊客也代表容易有破财、血光等不测之灾。所以出门在外啊，必须打起十二万分的精神，危险的活动以及运动啊，在马年里应该能免则免。此外啊，姑宿星也代表感情上容易出现问题，所以啊，在姻缘上将会面临波折，切记要戴眼识人，不要轻易的被迷惑。龙朋友啊，在马年里啊，也特别需要保持耐心，一切以正面及积极的态度去面对以及克服，千万不要因为一时的不顺心而选择逃避，丧失了最重要的信心。切记，只要有耐心及信心，天解星自然能够为你解围，让你稳步前进。给属龙的朋友的十六字真言就是：运势平平，龙游浅滩，事事谨慎，稳步前进。属蛇的朋友在马年里啊，因为受到病夫星的影响，所以健康上啊容易出现问题。那在神煞里面，我们看到王神这两个字，那王神看起来特别可怕，但实际上它只代表健康上的问题。因此啊，建议在开年之后去做个身体检查较为妥当。因为有天厨星，也代表口福相当的不错，但是要切记病从口入，所以啊，属蛇的朋友啊，要特别注意饮食上的健康。蛇朋友啊，在事业上和学业上都会有不错的表现。文昌星也代表学业上的好运，在学习进度上啊特别的快，而就业的朋友呢，在文昌吉星的拱照之下，也会为你带来功名，也就是好的事业运啊。
所以啊，要好好的把握机会，千万不可错失良机。天厨星也代表口福，因此啊，今年啊有特别多的机会让你出席宴会，应该善用这个机会啊，扩大你的社交圈子，也能够让你增进自己的运势。虽然有敌煞，那敌煞是一颗凶星，但是它所带来的影响非常的小，整体运势啊还算是相当的不俗。只要注意自己的健康运，肯定是你名利双收的一年。给属蛇的朋友的十六字真言就是：病夫影响，浑然失蛇，注意健康，事业顺利。2014年啊，为属马的朋友的本命年，也就是犯太岁的一年，因此啊，整体运势较为起伏，尤其在人际关系方面啊，更是要格外的谨慎。本命年里啊，虽然有将星及岁驾的帮助，工作上会有良好的表现，但是代表顾客或代表上司权力较大的太岁将严厉的把关，注视的属马的朋友，因此啊，纵然获得良好的成绩，也不要太过高调，应该保持低调，以免为自己带来不必要的麻烦。三行入宫再加上见风，也代表容易发生意外及健康等问题，所以建议属马的朋友啊，在马年里应该广种福田，多做善事，以化解这凶星所带来的灾害。所以太岁当头坐，无福必有祸，做太岁可吉可凶，所以属马的朋友啊，应该在马年里脚踏实地，安守本分，保持低调，并不与人发生争执，上司啊肯定能够对你提拔有加，过一个平安稳定的本命年。给属马的朋友的十六字真言就是：太岁入座，扎稳马步，少说多做，必获得福。属羊的朋友啊，在新的一年里啊，受到天乙贵人星的拱照，再加上太阳及岁合的帮助之下，这也代表啊，属羊的朋友在马年里运势大好，锐不可挡，人缘大好，贵人多，再加上喜事连连的年份里啊，应该好好的把握机会，在事业上好好的冲刺。对羊朋友带来不良影响的凶星有黄帆、霉运及板安，这也代表破财、好事多磨的情况，因此在处理钱财方面啊，要格外的小心谨慎，签署任何与钱财相关的文件的时候，应该要小心看清楚细节以及条款，以免让自己陷入破财及官非之中。虽然凶星会带来一些负面的影响，但是贵人啊将会在需要帮助的时候出现，让问题迎刃而解，所以不必太过担忧。羊朋友切记，在新的一年里最重要的就是搞好人际关系，工作上无论是上司、下属、身边的长辈或晚辈，都应该待人以诚，这样才能够让你过个吉祥如意的马年。给属羊的朋友的十六字真言就是：贵人相助，神采飞扬，平易近人，事半功倍。在马年里啊，属猴的朋友因为有驿马星的眷顾，所以啊将会有出国的机会。由于这颗吉星的特性就是宜动不宜静，应该善用自己四处奔波的优势，多考察、多学习以及建立人脉，这样啊才能够为自己带来好的运势。另一方面啊，由于孤辰星入座，所以啊也要注意夫妻感情和谐的问题，不要因为小事而争吵。而且上门星这颗星虽然不会为猴朋友啊带来生理上的健康问题，但是情绪上却容易受到波动，所以啊遇到不顺心的事情啊，应该与友人倾诉，不要藏在心里。不仅如此，猴朋友啊也要注意家中长者的健康的问题，一开年应该带他们去做一个身体检查。属猴的朋友切记，今年绝对是多劳多得的一年，因此啊只要将心态调整好，多做考察，经过重重的考验之后，绝对是有好的收获。给属猴的朋友的十六字真言就是：四处奔波，前仆后续，努力不懈，多劳多得。属鸡的朋友啊，虽然面临偏冲太岁及其小凶星的影响，所幸吉星闪耀，
所以啊，喜气也能够化解这凶星所带来的负面影响。因此啊，属鸡的朋友有望过个安稳的马年。在获得大吉星太阴会和红鸾的感应之下，将会为你带来女性贵人以及良好的姻缘。因此啊，身边的女性朋友将可能成为你最大的贵人，也会为你带来旺运以及财运。由于红鸾心动，所以交往多年的单身朋友啊，可趁着这双春年拉起天窗结婚啦。此外，需要注意的就是太阴星的特性是稳健为主，并不会马上见效，因此啊，要好好经营与女性之间的关系，这样才能够确保自己能够有良好的感应，走好运。冠锁星啊，会让属鸡的朋友特别容易钻牛角尖，所以啊，只要凡事往积极的方面去想，以积极的态度去面对，肯定能够让你过一个好年。给属鸡的朋友的实力字真言就是：红鸾心动，机不可失，主动进取，寻觅良缘。在马年里啊，属狗的朋友有代表富贵以及功名的三台星扶持，只要以积极及稳健的步伐前进，便能够让自己在优势中获胜，过个吉运亨通的年份。但五鬼凶星主要带来小人是非的问题，而且有官府星也容易有官送是非，负面影响看起来众多，但是因为得到一颗大吉星地解的帮助，能够化险为夷，遇到再大的问题啊，都能够迎刃而解。因此啊，只要凭着自己的冲劲，努力不懈的态度，事业上将会有不错的表现，拓展视野，升职加薪指日可待。切记，虽然有国运贵人星的帮助，但是也要学会见好就收，千万不要因为过度的激进而得罪了小人，让人记恨就不好了。此外，开年啊，建议与一家人一起去验血，也化解这披头星所带来的霉运。给属狗的朋友的十六字真言就是：事业顺心，全神贯注，积极表现，成功在望。在马年里，属猪的朋友虽然只得到一颗吉星月德的帮助，但这个月德吉星的特性啊，就是见吉增吉，见凶解凶，所以凶星所带来的影响并不大。只要能够保持稳健的态度，谨慎理财，不胡乱的挥霍，就能够过个平安如意、稳重见吉的马年。小耗星也代表在马年里啊，属猪的朋友容易破一些小财，所以建议啊，在开年之后到老人院或孤儿院去做一些布施，以化解这破财的厄运。劫煞星顾名思义也代表盗劫上的问题，所以啊，猪朋友应该要特别小心门户，而且出门的时候啊，少穿金戴银，钱财不可露眼，这样才能够避免盗劫上的问题。在事业上呢，属猪的朋友啊，容易得到长辈的青睐，也有升职加薪的机会。因此啊，与长辈接触的时候，应该必须保持友善及谦卑的态度，这样才能够遇到危机的时候得到长辈的提拔、长辈的帮助，并为自己带来好运。在马年里啊，也应该避免与人交恶或者牵扯在金钱纠纷之中，这样才能够安稳的度过马年。给属猪的朋友十六字真言就是：稳中见吉，诸事平安，财运起伏，慎防破财。看过了这十二生肖运势之后，我相信大家对自己在来年的运势有了一定的了解。若是想进一步的知道更多呢，欢迎大家参与我们的风水大会，记得在新山以及吉隆坡都有一场。那除此之外啊，我也建议大家买一本《开运招财万事通》，因为在里面啊也有详尽的解说流月运势，再加上风水布局。最后，我罗一鸣以及我们家罗大星在这里祝贺大家马年行大运，马年大兴大旺。